当时就穿了一件零骑士的女士迷彩服啊，那帮笨蛋蓝军居然没发现他是个男的。<笑>我说呢，小唐教员见了和珅光，就像这猫见了鱼似的，使劲往上切。哼，我还真以为和珅光小子教桃花运了呢。<笑>哎呀妈呀，原来是这样呀！ 这我看来我还有机会呀！啊，<笑>您不笑啊？<笑>首长，你没机会了。什么？二牛，你说什么？他说你没机会了。怎么可能？哎，我不比和珅光长得帅啊？啊？再说了，这小唐教员啊，那他年龄他比和珅光年龄大，对吧？难道姐弟恋？<笑> 这不是帅不帅的问题，也不是年龄的问题，俺就觉得吧，你没机会。小唐教员喜欢的是晨光，他心里不可能再有别人了。你怎么知道的？妈呀，二牛，你在我心里一直是一张洁白的纸。不是，俺不是跟你说过了，俺跟翠芬定亲了吗？哦，对对对对对，那不是娃娃亲吗？那。 后来有事儿？什么娃娃亲？这都什么年月？还娃娃亲？俺们宿舍早就自由恋爱了。翠芬是俺同学，那初中同学，她一直坐在俺前面。当时吧，哇，二牛啊，我你这可是早恋呐！不是，这没看出来呀！哎呀，你这从初中就开始互哈了。你别起哄了，好不好？哎呀，干嘛呀？好了好了，别起哄了，咱们听二牛说。二牛，你过来，说。 崔芬是俺初中同学，他当时呢留着个大辫子，那个大辫子就在俺前面晃啊晃啊，俺当时小淘气，你说过年嘛想放炮仗，俺就把那火柴带到学校里边去了，俺就看他那个辫子在那儿晃啊晃啊，俺就拿着个火柴就，就怎么了？快说呀你！赶紧告诉我，快点！俺就拿火柴把这个辫子给燎了啊！ 没烧出事吧？没没没没没没，就没有没有没有，就当时那个头上嗡的一个火球，你知道吗？拿了个棉袄，咵往那个头上一扣，那火就灭了，你知道？但是那个头发全烧秃了，烧的跟狗啃的似的。后来呢？说呀。后来，翠芬就戴着帽子上学了，俺被俺爸猴揍了一顿，又让老师调到最后一排去了。 翠芬一见俺就哭，一见俺就哭，哭的就一伤心了。哎，这照你这么讲，那他应该恨你才对呀。那怎么能一天到晚盯着你就要嫁给你呢？这不初中毕业了吗？俺家里没钱供俺上学，俺去打工去了。两年没回家，后来过年回去，看着翠芬又留了一个大辫子，真漂亮。 他还是一见俺就哭，可是哭的不像以前那么伤心了。后来俺妹告诉俺，说翠芬一直在打听你的消息，这俺才知道，翠芬一直在想着俺呢。俺现在才明白，原来恨一个人恨到极点，那就会变成爱，因为你恨一个人，你就会天天惦记着他。 你惦记久了，他就在你心里边了，然后你就再也离不开他了。妈呀，二牛，原来你才是真正的聪明人。<笑>俺聪明啥呀？你别叫俺山炮，俺就烧高香了就。不不不，你不是山炮，我才是山炮。 哥几个，你别别别别别！哎不不别别别别别！哎，好了好了好了，你别别别！哥，这么热闹，哥几个开联欢会呢？哎，何正光，哎，我来让我好好握握这只手啊！哎呀，怎么？哎呀，能不能娶到媳妇儿？ 让我妈高兴，就指望在你这只手上沾点仙气儿了。<笑>
手和媳妇儿和仙气儿有关系吗？这年头什么最气人呐？身在福中不知福啊！俺手指都感染了，俺上点红药水。我肚子不太舒服，我要上厕所啊。郑光晚，郑光晚。哎呀，困了，不困吗？睡。哎呦，神经病吧这帮人。爱情到底是什么？不同的人有不同的答案，而对于唐心怡来说，她已经找到了自己的答案。最近工作实在太忙了，没有时间来辅导学生。可能以后也不会有时间了。我这个外聘教员还真的不合格呢。说什么呢？你是军人，我们都理解。今儿怎么有空过来？来玩玩。我开车路过，随便来看看。好，那你随便看看，想玩的话，找几个学生陪你上去打打。谢谢钱教练。我今天就要见识见识你到底有多能打。当时是演习，没办法。对不起，好吗？我向你挑战。讲礼貌，我今天就让你知道什么叫礼貌。
战机都有，匍匐六十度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、五、向后转，匍匐六十度。唐主任，今天没的课，来找谁呢？反正不是找你的。哎呀，我知道他不是来找我的。那你说他找谁？他会说啊。我不找谁，随便看看。唐主任，参谋长，陈教官，哎，来坐。谢谢。小唐主任，你的课是在明天，今天来找谁？我不找谁，就是随便看看。啊，不管是随便看看还是特意的，我们红细胞基地的大门呢，永远对你敞开。谢谢参谋长。哎，这一家人不说两家话吗？你是我们特聘的教员呐。集合，集合！哎，刚训练半小时，叫你去就去哪儿，那么废话。不错，是不错。报告，最后一组动作练完就结束。今天什么科目？格斗基础啊。改一下，改城市反恐，硬射击。上星期刚练过。这都让我惯的。小唐主任，这城市反恐应用射击啊，你是行家，今天呢，就由你给他们示范。我。对。参谋长，您这些手下可都是反恐应用射击的高手，我。不行啊！他们是以兵的角度去思考问题啊。我明白您的意思了，您是说想让我从匪的角度去教学是吗？哎，这思维全面一些嘛。小唐主任，你要不要准备一下？好，我正好带了衣服在车上。哎，小唐主任，我们特种部队呢是带有闺蜜色彩，那是在我们行动开展之前，我们一旦确定目标啊，那就简单直接，行动果断。这优柔寡断呢，既伤害自己又伤害别人呢。啊，我这话多了点了。行，你准备去吧。行，参谋长，那我先过去了。啊，今天的训练计划。
我临时改一下科目，是因为啊，五号，这里是狼穴，收到，请回答，完毕。收到，请讲完毕。立即挑选你最好。很好，非常好！你们这十个兵啊，这军事技术不是。加油！准！总长官，好不？走！你也去吧。我。这帮小兔崽子没有实战经验，有些事情我做不来。可是我……怎么？你怕了？我有什么好怕的？行，那上我的车，咱们车上说。小唐叫人也去啊？那怎么知道？队列里别议论啊，小心有外聘。怎么都是新训队员的？我不是让你挑最好的吗？是，他们就是最好的。你得知道这件事情的严肃性。我不是让你锻炼新兵的，任务失败，你是要上军事法庭的。是，我明白。一号，他们的确是最棒的。这件事情既然让你来负责，我相信你的判断。小唐主任，你到这里来干什么的？报告旅长，他们长同志希望我能参加这次行动，我已经向军区的首长汇报过了，并获得了批准。同志们，刚刚接到总部紧急命令，某国际恐怖组织的头目即将进入我国境内，警方情况显示很可能在我境内展开恐怖活动。打击恐怖活动是解放军义不容辞的责任，有关部门启动了联动反恐紧急预案，我们就是这个预案的组成部分。他叫张宇，本名不详，年龄在35岁到40岁，亚洲黑色特别行动小组的组长，与国外很多恐怖组织都有密切的联系，曾经在境外组织对外游客和外派人员的恐怖活动，被我公安机关与国际刑警组织多次追捕，血债累累，罪恶多端呢。
情报显示，他将在明天搭乘航班入境。现在还不清楚他要组织什么样的恐怖活动。这是沧海市地图。沧海市的地形地貌非常复杂，市区一面面海，三面环山。情报部门相信，章鱼已经在沧海市附近建立了据点，安插了内线，并且派遣了大批恐怖分子入境。我们的任务就是配合地方公安机关，对章鱼进行跟踪侦查，发现其巢穴以后，实施突然行动，一举摧毁这个恐怖分子在我境内的秘密巢穴。同志们，这个章鱼可不是个简单的角色，他从事恐怖活动多年，纵横多国，却毫发无损。他的部下相当一部分都是外军特种部队退役的老兵，并且持有精良的武器装备。也就是说，这是一场真正的战斗。具体行动由参谋长布置。你们都是新人，在这里我只有一点要求，那就是一切行动必须服从指挥。小伙子们，准备好了没有？是，准备好了。行动代号黑拳，从代号就应该明白，这是一次高度保密的黑箱行动，希望你们自己能够铭记保密纪律。我的话完了。这里，这里，前进区65名种子选手，就剩下你们10个，我相信你们是最好的，你们各有特长，受训多日，人人都怕死，这不可耻。我问你们一句，有退出的吗？进了这个门再腿软，可是要执行战场纪律的，别到时候怪我不留情面。我最后一次问你们，有退出的吗？10秒钟回答。报告，退出的站在门外去。不是，俺在想能不能给俺媳妇打个电话。嘿，但是记住，不该说的别说。还有问题吗？没有了。时间到，士兵们，我们的信仰是什么？高城。你保重身体，我先挂了。妈妈，你听我说，你听我说嘛，我们这次演习可能时间很长，也可能时间很短，你一定要多保重身体啊。哟，你这孩子怎么突然变得懂事了？哎呀，没啥，我就是想你了。哎，对，妈，我爸呢？我怎么打他电话关机了？哦，你爸他出去买菜了，手机没带。哦，你咋啦？没事。也没呢？不知道，他打电话就没过来。你打吧，我不打了。哎，不是，哎，不，你干嘛呀？你干嘛不打了？这可能最后一次。我怎么跟我爷爷奶奶说呀？等活着回来再告诉他们吧。我去找上严兵去。不是，陈光，
不是你们部队有什么行动吧？哎，不是，不是妈，真的没啥，你放心，你别担心，别担心啊。去索马里不都是海军吗？你们陆航也去啊？那什么嘛，我先不跟你多说了，我这边马上要去做准备了啊。那什么，你记着，我爸回来的时候你一定跟他说一声，你们俩多保重身体啊。我不说了，我不说了，我挂了啊啊！哎哎哎，好好好。哎，打完了，打完了，哭了？没有，怎么会？瞎搞！我不打了。为什么？打一个哭一个，谁受得了啊？走了。哎，你这什么意思？你这是啊？哎。我想探亲的时候再回去看你的，但是现在恐怕我等不到那个时候了。我小的时候老给您惹事儿，让你操碎了心，可是我现在是一名解放军战士了，我走正路了，奶奶。你从小就跟我说，无论长大了是穷还是富，都要做一个好人。我问过你，也包括爸爸吗？你说他从小的时候学习成绩很好，后来又考上了警校。可是为什么他会变成那样？难道我答应过你，我一定要把爸爸带到你的面前？也许我实现不了这个誓言了，也许我也要和你一起作伴了。在这以前，请让孙子给你敬最后一个军礼。怎么说，你还是我爸。你说你放着好好的警察不当，你没事打什么架呀？你还做那些偷鸡摸狗的事，你现在到底在什么地方？是活着还是死了？如果你要是活着，我希望你能长命百岁。如果你要死了，希望到那边以后，我还能伺候你。你说你为什么那么狠心？你怎么就舍得把我扔下？你是我爸爸，你知道吗？你为什么这么狠心？就扔下妈妈，扔下奶奶，扔下我。
你知不知道，一个没有爸爸的小孩天天会被人欺负，你知不知道？我恨你。可是我也想你，媳妇儿，你听俺说啊，那个部队里有点事儿，俺要是回不来了，你赶紧再去找一个人。你说的啥话？知道不？二牛，你咋了？没有，没那。你不是去当兵的吗？咋又要死要活的？不是，那个，哎呀，部队嘛，有点事儿。你这是干啥啊？你爸爸是警察？曾经是，可他后来做了贼，谁也没想到他会这么做。以前我奶奶一直把他当成家里的骄傲，我也是。他曾经是个好警察，真的是个好警察。他以前立过二等功，还下水救过人，还上过报纸。可是后来不知怎么的了，我也不知道他为什么要这么做。父辈的事情我们都搞不懂。他被判刑了以后，你知道我跟我奶奶是怎么过来的吗？我可以想得到。可你想不到，一个模范警察的儿子在一瞬间突然失去了父亲、母亲、尊严，还有童年。我感觉自己的人生一下子从彩色的变成灰色了。刚才你们去打电话的时候，我都不知道要打给谁，因为我没有亲人。我们都是你的亲人，兄弟。所以我感谢部队，让我认识了你们这帮像亲人一样的兄弟，让我自己的人生有了希望，也有了出口。所以我铁了心，愿意为军队付出我的一切，包括我自己的生命。生命只有一次，每个人都会失去。如果真的要让我们在年轻的时候失去，我们就让生命失去的有意义。战友，战友，部队里边的事哪里说得准呢？你出个车祸还容易死人呢，是不是？你那几万个人跑来跑去的，你出点啥事，这不说不准吗？真回不来，你就再去找一个人，听到没有？你胡说八道！我跟你说，我胡翠芬不是你想的那种人。你烧了我的头发，我还等着跟你算账呢。你不能死，你跟我活着回来，你知道不？我知道。二牛，
我还等着跟你算账呢，你欠我的，这辈子你就得给我当牛做马，你给我记着，不许死，你是我的，你不许死。啊，知道，翠芬，你听俺说啊。俺要是真回不来，你胡说！你赶紧去找一个，你听到没有？你知不知道？我告诉你，李二妞的人死是你李二妞的鬼。你要是死了，我去伺候你爹娘，我守寡一辈子。媳妇儿。俺想你，等俺回来，啊！俺等你回来。张总，不好意思，我……你怎么哭得这么伤心啊？先回去休息吧，你这样让客人看见了不好。我没事的，你别开除我。你想到哪儿去了？你回家去休息的这几天工资照发。啊？你对象是当兵的吧？他说在演习，我就……我是在部队大院长大的，我爸也当过兵，上过前线，部队的事情我都了解。演习是常有的事儿，哪那么容易就捞到死亡指标啊？你就是紧张过度了。没事的，你先回去休息吧。那怎么好意思啊，张总？没关系，就算我这个部队子弟是给部队做点贡献了。回去吧。谢谢你，张总。不过我没事了，我们家二牛啊，他就是胆小，他听风就是雨。你发我工资，我不能休息，我去干活去了。领班，张总，给翠芬提副领班，工资按领班的标准发，以后你多带带他，明白吗？是，张总。那，下个月湖南路开一家分店，你去当大堂经理。谢谢张总。